妹妹，不要紧。十变是千，自古有之。皇后现在有再宝贵的东西，也只怕没有心情玩赏了。姐姐是说，魏大将军被李广老将军的儿子打了一巴掌的事。最奇怪的是，皇上若是这么宠爱皇后，怎么连他的家人受了这般羞辱，竟没治那人的罪，为魏大将军讨个公道呢？姐姐的意思是，皇后失宠了？不是说十变是千，自古有之吗？朝中的这种波谲云诡，也看得出后宫的起跌兴替呢。皇后是善良仁慈，但也不免会被亲人连累吧？就是啊，大将军害死老将，那霍去病仗着自己的舅父姨母，作威作福，事事作恶，天天耀武扬威的。等哪日他威势不在，把这恶人吊起来，狠打一通，才叫快意。恶人就在此，谁要打我？我是恶人，我就在此，你打呀！你们俩每日在后宫无所事事是吗？竟乱生是非，搬弄口舌，重伤朝廷重臣，都活得不耐烦了吗？大司马，我们不过是妇人无心之说，您大人有……姐姐，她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去病，去病，你醒了。陛下，躺下，躺下。太医令，快来！大司马醒了。参见陛下。免礼，怎么又突然晕倒了？我没事，就是老毛病犯了。启禀陛下，大司马因寒血外侵，一时脉寒缩拳，导致胸壁晕倒。如今脉象已经顺通，再服几副汤药，就无大碍了。那你快去准备，一定要好好调理。诺。勿需担心，真的没事。我小时候不也常常晕倒，现在还不是好好的。虽说你生来便有着昏厥之症，但不是已经治好了吗？他自小多病，所以取名去病。可惜这病苦于查无病因，名医都说习武强身或有帮助。这些年来跟我和卫青练武骑马，昏厥也有所缓解，怎料现在又突然复发。以前他每次这样晕倒，臣妾都担心他不再醒过来。有一次好久不醒，现在只要回想起来，也还心有余悸呢。姨母，其实你当年是受骗了。以前我晕倒，不知有多少次是假的，因为每次晕后醒过来，我说要吃什么，你都给我做什么，所以我就装晕，骗你的蒸饼吃。哎，这事舅父也是知道的，那时我们经常联手，骗了你好多次呢。哎，你这小子，我们在关心你身体，你怎么把我扯进来？你们看我像是有事的样子吗？啊，我已经不是当年那个羸弱病童了。哎，来，我给你们耍几套拳脚。好。以后要吃蒸饼就跟姨母说，不用像以前一样装晕倒吓唬大家。知道了，去病不怕千军万马，就怕姨母教训。以前是年幼无知，以后不会了。谁会想到，千军万马的统帅，当日为了骗一个蒸饼，装病卖乖。去病装晕，也只是为了一个蒸饼。姨母受骗相信了，也不过是担心一阵，只怕有些人装疯扮傻，要的远不止这些。看来我们的大司马不是为蒸饼而来，而是另有话说。那天在我晕倒前，我在庭院遇到王夫人和她的姐姐，在说什么魏家失势，皇后失宠。我看他们二人对姨母心怀不轨，急于争的远不只是恩宠，还有权位。其实那个王夫人本性不坏，当初选她入宫时，她身无一物，却愿意为家人牺牲。如今看她对皇上、对儿子，也都是真心爱护。仁者见仁，姨母贤德，
看谁都是看其善。不过我也有担心，以前的穷困让他太在乎得失，容易迷失本性，误人误己。尤其是他的个性容易听人教唆。原来这一切，姨母早就了然于心了。当日红儿与巨儿独处时无端受伤，我总觉得事有蹊跷。或许也是有人从中作梗吧。我会再仔细查一查，也会找机会与王夫人谈一谈，好好引导她，希望她能保持本性。这些头饰可真够重的，戴得我颈都痛了。刚才在贾美人的殿中，把她和瑶姬气得涨红了脸，还是值得。那倒是，当然要让大家看看皇上给我的赏赐。自从霍去病晕倒后，也很少见他进宫了。那个霍去病，看似壮硕，说晕就晕了，说不定哪天说死就死了。现在，皇后她出宫去祭祀皇太后了，这连每日的请安都不用，日子过得可真是又舒心又自在。依我看呢，魏家的强势必定走向衰弱，不然霍家的人怎么会说病就病呢？看来皇上很快连皇后都不宠了，皇后才要出宫祭拜，求先祖庇佑皇上留在她身边。皇上不宠皇后了，不就只宠爱你了？那就太好了，姐姐，只要能独得皇上的宠爱，那我也就安心了。夫人，皇上刚派人来说，今晚在交房殿设宴，请夫人和王三姑娘一同前去，共享王后新进的贡品。我知道了，你先下去吧。诺。姐姐，皇上为何不叫我们去飞长殿，或者亲临凤凰殿，而叫我们去交房殿共赏贡品呢？妹妹啊，皇上想与你欢聚，这后宫最富丽、最雅致的殿宇，当属交房殿呀。皇上趁皇后出宫，便召你去交房殿，可见你在皇上心中的地位，堪比皇后啊！快好好打扮打扮。参见王夫人，皇上有急事需要处理，请二位先在交房殿稍歇片刻，享用上贡珍果。皇上2个时辰后就移驾前来。你帮我传话，请皇上安心处理公务，不必担心我，我会在此静候的。诺。在这交房殿中静候着，真是惬意啊。真是好喝，清纯甘甜，果真是上品美酒。如果一直能享受这些珍品，永远守住这份宠爱就好了。妹妹有这么一个可爱的小皇子，必能永守宠爱。你看，你我在这交房殿内，你不俨如这宫殿的主人吗？皇后宝座在这里，与这交房殿的大气交相辉映，以前都可望不可及，今日啊，终于可以摸一下这个宝座。原来宝座如此别致气派，不知坐上去又是如何呢？妹妹，不如试试啊！如果皇上不是将妹妹与皇后同视，又怎会宣你在这交房殿相聚呢？那你就赶快试试这宝座吧，啊！说不定不久之后啊，这后座就是你的。现在也只是试一下。皇后金安，民女特前来向皇后问安。姐姐，我仿佛看见
这殿下的妃嫔婢仆都在向我俯首膜拜呢。民女参见皇后。平身吧，王桑，你照顾皇太子刘弘有功，本皇后要封你为公主，10亿万户。谢皇后恩赐。这宝座果然舒适安逸，这一坐上来，这数日的晕眩都神奇的好了。是吗？有这么舒服吗？姐姐，要不要来试一试？姐姐万安。免礼了。今日我贵为皇后，得替皇上惩恶除奸。魏氏一族弄权跋扈，全部该死。卫青害死李广父子，处以极刑。那霍去病嚣张可恶，哼，先重打50杖，然后把他当众刨落。大胆！大胆刁妇！擅登后座，是何居心？跪下！陛下恕罪，民女并无奸人之心，只是一时无知，见没有人才试坐一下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姐姐只是一时起了玩念，还请陛下恕罪。单凭一句玩念，就想拖这僭越死罪？以皇后之位来玩，对朕的重臣处以极刑是玩，刨落朕的大将是玩，难怪有人状告你们2人有谋夺后位之心。这一玩，就把你们的居心全都显露了。陛下饶命啊！民女真的只是一时好奇，见这宝座似能抑制晕眩之症，所以才试坐的。荒谬！你把朕当作是目盲耳陈的昏君吗？朕一见你刚才那副嘴脸，就知道你的心思有多狠、多坏。宫中的倾轧就是由你这等人而起，你罪犯大不敬，绝不能饶。陛下，你休想再求情！来人，在，把此2人拖出去。王桑即刻斩首，王晏押回凤凰殿，等候发落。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啊！妹妹，救我呀！陛下，放过我姐姐吧，我们是无心的，我们根本就没有想过要谋夺后位。陛下，放过我们吧！休要狡辩！你纵容亲情，居心不良。朕是念起你是红儿的母亲，才饶你不死。朕会册封红儿为齐王，明日你就与红儿启程去封地，做你的齐王太后。陛下，臣妾知道错了。拉下去！陛下，走。陛下。红儿，他们母子这一去，等于永别长安了。朕知道你心有不忍，放心，齐国地势险要，城郭极大，只是临淄城就有10万户，是地大物博的好地方。朕没有亏待他。一封10族，或许就是人心变异的开始。想当初，他患难中仍为家人牺牲，其纯其善。可是如今却仁易得，人心难测。这么一个怯懦柔弱的女子，一朝得宠，竟也有僭越之心。若不是去病揭其居心，日后她气焰更盛，后宫就更多事。这是去病向陛下进言。去病从小就在你身边，得你照顾，她关心你也是应该的。嫔妃们争宠，本是平常事，但若背着君上，便擅议朝中重臣，而且态度极为嚣张，对皇后语出不敬。听其言，知其心，恐怕日后成为后宫祸患。是否祸患，一试便知。以前是臣妾照顾他，担心他，想不到如今反而是他担心臣妾，急着维护臣妾。而朕更担心的是王爷身边有个只会煽风点火、
居心叵测的王桑。陛下远虑的是红儿还小，不懂人情世故，耳濡目染会受王桑影响。王氏姐妹敢觊觎你的后位，就也敢将红儿抢夺太子之位。或许当日红儿受伤，巨儿受疑，也是与王桑有关。早早将红儿送去封地，才能避免一场兄弟纷争、宫廷倾轧的祸乱。但是陛下就要与儿子骨肉分离，身在帝皇之家，这种分离就必须承受。这两姐妹果真如你所说，毫无作为，一个备战，一个远调齐火。这一走啊，恐怕是回不来了。那魏家势大，真不知道我们何时才能有转机。风会转，势会应，无论何年何月，我袁术都会奉陪。就算我死了，也会拉那妖女皇后陪葬，让这个狗皇帝痛苦一生。哎，师姐夫，当日你在师姐盒中拾到竹片，上面究竟写了什么，让你看了之后怨愤更深，仇恨更大呀？上面写的是一段谶讳。师姐她曾去卜卦，卜了什么卦，得了什么谶讳？吕伯等兵，天寒无度，两情相隔，祸连子殃。祸连子殃，这是为子嗣而求的谶语。师姐她被行刑的时候，已经怀了孩子。刘彻、卫子夫，你们不仅害死了我的主父，更害死了我们的孩儿。日中则增，月盈则亏。如今你们虽盛极，顷刻必为衰败。到时候，我会拉你们下来，摔个粉身碎骨，祭我妻儿！你怎么踢个车都诸多花样啊？我呀，我开心嘛。是皇上批准了你的奏折，封了齐王，送走了王夫人吧？我是为了帮姨母扫除后宫大患。这的确大快人心，值得你意气风发。这小子连蹴鞠都跟我较劲，他正值兴头，就让他得意一会儿吧。段大哥，你我联手，看这小子还能得意多久？好。不踢了。怎么，我们一说联手你就怕输啊？不踢了。哎，小子，你不是说谁都不怕吗？我呀，怕我继续踢下去，你们连建军的机会都没有了。我去偷姨母的蒸饼吃。哎。祛病，祛病，祛病！来人！姨母，姨母，怎么了？吓到你了？你竟然敢骗我！你说你，堂堂统帅3军的军侯，竟然如此顽劣，没有规矩。祛病，还不就是想骗个姨母做的蒸饼吃吗？姨母，你笑什么啊？我笑你啊，就为一个蒸饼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那是因为姨母做的蒸饼味道独特。那你倒跟姨母说说，什么味道？有种家的味道。一见到蒸饼，就会想到姨母的疼爱。你不觉得姨母平时对你太过唠叨？是有点儿，不过这么多年了，祛病早就习惯了。况且全天下，也只有姨母一个人会对祛病如此唠叨。祛病倒觉得弥足珍贵了。真没想到，一个面对千军万马，
都不眨一下眼睛，都不牵情感的豁达司马，竟会说出如此窝心之话。皇后，蒸饼快好了，请去看看。真的，快点拿来呀！别着急，姨母去看看，做好就给你拿过来。这么有趣，他们都玩些什么花样啊？转乾坤、燕归巢、斜插花、风百合，还有旱地石鱼、拐子流星、双肩背月，这么厉害啊！下次一定要等朕处理好正事，你们再提，朕要与他一较高下。好，好。举兵，举兵，举兵！哎呀，起来了！哎，由他睡吧。举兵，举兵，皇上来了！举兵，还不快起来向皇上行礼！参见皇后。免礼了。陛下圣安。免礼了。他方才装晕骗我，现在啊，该是骗你们了。霍去病、霍大司马，别闹了，一天装2次不腻嘛。快起来，好久没点都来了，正等着你呢。举兵，举兵，醒啊！举兵，举兵！去病，别再跟姨母闹了，快起来，不许再闹了。难道真的晕过去了？快传太医令！去病，起来，别再吓唬姨母了。姨母特意做了蒸饼，让你开怀大悦。姨母为你做了蒸饼，去病，你不是要吃姨母的蒸饼吗？你快起来啊！不是才上过了什么镇灵丸、神芝吗？还不快去给朕拿来！诺，还有那个云香，有提神养灵之效，快给朕拿来烧下来！快！诺，去病，去病，朕命你起来！皇上下令要你起来，你赶紧给我起来！别吓唬姨母好吗？去病，你快给我起来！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他如此生猛有劲，他不会有事的。你答应过我，会当一个勇武有志、谦让仁德的统帅。小时候，我见舅父穿着这身铠甲，指挥着千军万马，威武不凡，让我羡慕不已。今日终可与舅父一同并肩作战，斩杀外敌，我一定要剑无虚发。剑无虚发？我记得我上次凯旋后，你送我这个玉笏就这么说的。舅父，你还记得？你舅父说了，这玉做的笏容易碎，不能上战场。那就平时带着，显显大将军的威武。出征的时候就穿铠甲，我们一起上阵杀敌。好，一起驰骋沙场，保家安邦。
定每日每时每刻为你备上这蒸饼，不让你有任何昏厥的机会，真真假假都不让。若能重来，姨母会在你每次出征前告诉你，你是我们大汉最纯真的英雄，心无旁骛，满心装载的，只有平定天下，壮我山河。若能重来，姨母会在你每次凯旋而归时，少些教诲，多些称赞。却病，你年少丰厚，风浪俱续，姨母自豪不已。可姨母也担心你的朝夕安危。你意气飞扬，威震大漠，姨母欣赏不已。可姨母也担心你树大招风，飞来横祸。姨母并非要絮叨，只是太过在意。你说这蒸饼是家的味道，只要你喜欢，姨母就为你做，生即做，死即做，梦你时做，念你时做，怕你无论身处何方，都能一如身处家中。朕陪你一起。陛下，他还这么年轻，他忠心为汉，披肝沥胆，天和泰人竟让他盛年短折。若能让你舒坦些，只当这是天妒英才吧。这段日子，臣妾只要一闭上眼睛，全是他精神跳脱、机灵潇洒的样子。他只用了短短几年的时间，完成了别人一生都难以完成的使命，战功赫赫，必留名万世，此生无憾。臣妾却不得不抱憾，当着他，从来只有责备，没说过几句称许的好话。你责他、骂他、气他、怒他，他却心无芥蒂，足以证明他一直明白你的苦心。你以心待他，遇他如此；他以心待你，视你如母。他虽离去，但这份情谊永在。别再难过了，朕已下旨，命蜀国宣甲兵列队自长安至茂陵，夹道送别其灵柩，并命人将其墓中依祁连山模样铸造，以彰其破外敌、尽边患的战功。去病他一生，不贪慕功名利禄，偏爱边塞的广袤风光。陛下的良苦用心，臣妾感激不尽。去病墓中坐落于茂陵一侧，将来也陪在朕的身边，永远是朕最坚强的臂膀。朕要让魏氏家族，让大汉子民，让后人都以霍去病为荣。谢陛下。李姬，方才的乐曲，上次你与皇后合奏此曲，见你投入，知你钟爱此曲，所以我就勤加苦练，希望有朝一日亦能跟你合奏。你无需刻意苦练，
你弹奏起来，别有风韵，只要弹自己喜欢的就好。自从霍大司马去世，这段日子以来，你一直郁结难舒。我弹此曲，只希望能让你开怀解忧。好久没弹，都生疏了。李琦，我决定放你离开。我以自己是独子，而你无所出为由，我恳请皇上允许我休妻。皇上也已经批准了。段大哥，不要立姬了吗？我愚笨，我做错了什么惹段大哥生气了吗？我可以改，我什么都可以改。你没有错，你是个好女子，以后也是个好妻子。只可惜，我并非你理想中的好夫君，与其委屈你挂着段宏妻子这么一个虚名，却孤独终老，我情愿尽早还你自由。段大哥，我不委屈，我知道你心里有所挂念，可是立姬不介怀，我愿意一直守在你的身边。我怎能任由你如此刻意迁就？你抚心问一下自己，你究竟想要什么？是不是夫妻情长，姻缘美满？是不是可以与相爱之人，儿孙满堂，有个温暖的家？可你的心愿，我无法让你达成，我也无法给你一个幸福的家，我更没有办法给你承诺。我唯一能给你的，只有放你走，让你去寻找真正属于自己的幸福。段大哥，段大哥，都收拾好了吗？嗯。马车已在外面，我会派人帮你沿途打点。真是感谢上天，让我遇见段大哥。你是个重情重义之人，可惜我不够福分，无缘做段大哥的妻子。是我有负于你。初闻段大哥的决定，我的确很难过。不过，如今已经想通了，知道你全是为了我好。我真心渴望能有一个疼爱我的夫君，我为他生儿育女，执手与之偕老。你能这样讲就好。我知道段大哥心有所属，我真羡慕那位女子能够得到段大哥的真爱。不过有时候你也要像我这般，若无缘续情，放下也许更能幸福。段大哥顺遂圆满，也是立姬所希望的。不管如何，我都感谢段大哥。若我以后真能找到幸福，也是大哥当日在危急之时救我一命，和今日的妥当安排。你这么好的女子，一定会找到好的归宿，二人相守，自在生活。若我以后真能成婚生子，定会对夫君和孩子们讲，曾经遇到一个段大哥这样的好人。我送你出去吧。参
参见皇后。皇后，花已经备好了，这些是祈愿皇上万寿无疆，汉室兴盛久安的，还有祈愿段大人能再获良缘的。对了，那为他备了什么花？已经准备了桃花。还有，给陈皇后采了芍药吗？皇后要为她祈愿凤体早育，奴婢怎么会忘记呢？奴婢也另外准备了一些金蕊芍药，稍后送去长门宫，以贺她生辰。皇后，陈皇后差人来说想见皇后。皇后驾到！皇后万福，你身体抱恙，就不要多礼了。来，坐下。你可还好？身子有没有起色？这里有什么缺欠的，就跟我说，我派人给你送过来。谢皇后关怀，这里供奉如昔，并无所缺。至于我这身子，也就如此了。自从母亲撒手而去，我在这世上也没有什么牵挂了，只想早点随她而去。你怎么能这样想？窦太主有知，也不希望看到你这样萎靡低落。再过2天就是你的生辰，我想送些金蕊芍药来，也添喜气。谢皇后，你待我实在太好，母亲的丧事也多亏了有你，才办得周到体面。母亲死后，除了皇后，再也没有人来看过我，更不要提什么生辰了。想起当年我生辰之日，皇上亲自为我操办，举宫华灯结彩，祖母、母亲为我庆贺，我陈教不可一世，呼风唤雨。可如今你呀，万事想开点儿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要把身子调养好。怎么，哪里不适吗？要不要宣御医过来诊治？我这几年喝下的汤药比吃下的饭食还要多，身子却越发衰弱下去。最近这几日更是。我知道我的时日不多了，只是有一事，如果我不做，我死不瞑目。我只想在死之前再见皇上一面。